喂喂，能听清吗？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2020子弹笔记每月主题合集页面。最近时间比较紧，我简单说几点啊。首先，新年快乐，真心祝愿大家健康开心，真心感谢大家每一次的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、返图。我甚至还荣膺好几位同学2020年最喜欢的 UP 主奖项，这些都是对我非常重要的反馈和鼓励，是陪伴。尤其是疫情期间，在非洲每天蹲屋里还是难免苦闷，多亏有这个频道要忙活，有大家陪着我。肉麻的话说起来就像获奖感言，今天就不多讲。总之，接下来咱们也一起走吧。其次呢，更新一下近况，我还在非洲，有可能在这边过年了。机票难买，政策多变，只能随缘。不管身处何方，同学们都要照顾好自己啊。新朋友可能不知道我在安哥拉工作。想了解更多，可以看"边吐边聊"这个系列的视频。还有点零碎的要说，大家也看到了，咱们视频有点小改版，新增了周计划 Plan with me，反图炫耀环节也搬了过去。大家做的都很棒，有些同学经常反图，能看出来画的越来越好了。我小学2年级学过儿童简笔画，类似美术课，之后就没继续，也没坚持下来自学，所以约等于没学过画画。视频都是剪辑过的才显得流畅，零基础的大家有点耐心，慢慢来。咱们一起享受过程，越画越好，不要妄自菲薄。这里把2020年12个月的封面集合在了一起，不少博主做过这个页面。我最近看到的应该是 Plant-Based Bread。今天算是暖场小节目，下周应该会出全年翻翻看，即我的首张1年级结业仪式，诚邀各位届时前来捧场。还有冬季简笔画啥的，我都还记着呢，一个一个来啊。最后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健康开心，多多指教。感谢收看，欢迎留言交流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。